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乡情说事，我是 Simon。 讲起香港的历史，大家可能会想到香港自英国开埠才正式踏入历史舞台，但是其实香港的历史可以追溯回去几千年之前。这几千年来，究竟香港在历史的洪流之下是怎样的呢？等我告诉大家知道。香港其实在秦朝的时候已经纳入了秦始皇需要管治的范围一边。现在广东省全省除了西南部之外都是南海郡的管辖范围。那香港的地区就是属于番禺县管治了。这一带的地方在当时普遍都是叫做白越。在这区生活的人就会叫做越人。而由秦朝开始，珠江三角洲一带就正式划入了中华民族的版图入边。根据《史记列传》《南越列传》，南越王韦陀姓赵氏，秦时已吞并天下，至桂林、南海、将军，且番禺赴山险，左南海，东西数千里，可有中国人相附，此亦一州之主也，可以立国。秦朝末年，南海一带有一个叫做赵佗的元令造反，占据了桂林、南海、将军三个地方，以番禺为首建立了南越国，自称南越王。香港就顺理成章归了去南越国的管治。但是可惜这个国家的国造只有93年，但是都长过秦朝的。之后香港就回复回去番禺县的管治了。去到汉武帝的时候，皇帝在番禺設立了鹽官，而香港就開始成為古時中國境內重要的鹽場。去到東漢時期的香港，要講的就肯定是有關李鄭屋古墓了。現時有不少考古學家都鑑定了李鄭屋古墓裡面出現了很多大吉番禺、番禺大智力等等，明顯得知墓主人一定是有較高的社會地位。而在簡明香港古代史入面，周佳榮教授估計古墓的主人很有可能都是鹽官，當時是相當之有社會地位的。去到三國至兩晉期間，有證據顯示香港仍然是一個鹽場，稱之為東官場。而今日的考古學家曾經在大嶼山白芒發現晉朝的遺址。不知道大家有沒有聽過香港有盧亭魚人這個傳說呢？原來就是源自東晉末年河北人盧秦起兵反晉，失敗之後就逃到去廣州一帶，後來被東晉將領所敗，投海自盡，而餘部大多數都去到大嶼山定居，所以古時大嶼山就叫做盧亭或者盧魚了。而所謂盧亭人的意思，就是因為這班人居於水上，以船為家，靠捕魚為生。明末時候有首詩由詩人屈大軍所寫，叫做《盧亭詩》，用嚟描寫盧亭人。詩入面寫他哋綠毛遍身只留面，半遮人體鬆皮青，又指他哋生食茱萸不煙火，同埋乃是漁人山上居，偏茅葬屋數千百，海上漁村多不如。而嚟到南北朝劉宋時代，喺香港最出名嘅應該就係杯道禅師啦。當時南朝時代君主多數都是崇尚佛學的，相傳當時北方有一個高僧經常坐大木杯渡海，所以啲人叫他做杯道禅師。而他在公元428年南遊的時候，停留了在香港屯門的青山一帶，留下了一些傳說，於是啲人就在那裡起了杯道庵，後來重建的時候改了名叫做青山禅院。更加相傳杯道禅師和一位凡僧奇域結伴來港，當時有鄉民鄭氏兄弟隨師出家修行，法號元朗和道朗，他們同禅師們同遊屯門一帶，後人於是就叫了這一帶叫做元朗了。到了唐朝，中國南方經濟非常之蓬勃，所以朝廷需要在南方設立一個港口，甚至乎是關口，於是就用了屯門這個地方。史家羅香林教授都有講過，新界青山之屯門灣即為唐宋時代之廣州外港，中外海泊
多經行，或下定其處，蓋以其接連廣州海港。而前有大嶼山為其屏障，宜於避風。香港島則在其東南，亦嚴然為海門拱衛，為外撲入華與越撲出海，皆須取道於此地。呢一句一則講咗香港喺當時已經有佢嘅經濟地位，同時屯門有佢嘅軍事需要。五代十國南宋嘅時候，屯門繼續係設軍寨、駐重兵嘅地方，同時又招募水上人喺大埔一帶採珍珠，而大埔都成為咗當時中國兩大採珠基地之一。宋朝嘅時候，香港已經有名噶啦，不過就叫做江州，後人叫呢度做大溪山三十六嶼，其中以香港島、大嶼山同埋珀寮州三島為之最大。當時香港依然屬於東莞縣，除了上文提及的鹽場之外，香港都會有捕魚同埋燒石灰的行業。而香港四大新界家族鄧氏、文氏、侯氏同埋彭氏，亦都喺呢個時候嚟到咗香港。所以除了舊日已經有人居住嘅大嶼山之外，元朗錦田同埋吉澳都有發現先人嘅位置。宋朝時代，九龍城一帶都是當日的鹽場嚟噶。同時根據古籍推算，當時是在香港最早出現的海盜時代。而在宋皇台一帶的傳說和那塊巨石，都是證明了這個時期的香港已經有不少先民居住。除此之外，在香港很出名的望夫石傳說同樣都是這個時代發生。而究竟宋帝昺有沒有可能逃避元兵嚟到香港，就要找一日再讲啦。因为这个故事实在太长啦。但是其实除了以上的资料之外，香港都有种茶行业的。茶园的地方是位于大帽山山腰和凤凰山。所以当时的香港绝对不是简简单单的一个渔港。去到元朝的时候，香港的屯门同样都设有巡检司，官职和以往的差不多。而由於元人統治了中原，不少中原氏族相繼南遷，例如香港五大家族當中的廖氏就在這個時代來到香港了。從此香港新界五大氏族鄧、文、廖、侯、彭就出現了。去到明朝的時候，香港回復到中央朝廷的管治，而由這個時候開始，香港一帶成為了很重要的廣東沿海海防前哨基地之一。而根據《簡明香港古代史》一書，入面寫到香港這個字最早出現在萬歷年間，即是1562至1566年的《越大記》入面的一幅叫做《廣東沿海圖》上面。不過根據書中記載，當時香港一個詞語只是適用於香港島。而去到後來1581年的《蒼梧總督軍門之》入面有一幅全廣海圖，我哋可以見到九龍呢個字嘅出現。而喺鄭和下西洋嘅時候，記載住佢經過咗蒲台山，即係而家嘅蒲台島、佛門堂、大溪山等等嘅地名，明顯佢嘅船隊當日係經過咗香港一帶嘅水域嘅。去到清朝，受到鄭成功等人起兵失敗、橫渡台灣一事的影響，令到清政府立志斷絕沿海居民和鄭成功的聯繫，於是在1662年康熙元年實施了遷海令，規定沿海人民內遷50里，並且禁止出海，一直去到1669年才廢除遷海令。但是因為在遷海令的時期，新安縣已經被撤銷了，並且併入了東莞縣，去到廢除了命令才回復這個縣。那時在香港村民才可以回到香港，原先採珠、煮鹽和香薯的業務已經一蹶不振了，導致所有經濟發展要重新來過。而隨著日後人口上升，很多村落都開始發展了，例如太埔的太和市、粉嶺聯和墟、元朗舊墟等等。
而清政府都在佛堂門、東涌、分流等等地方設置炮台，一則是清末用來防備洋人，二則在初時用於防備海盜。除了這幾個炮台位置，清政府更加在東龍島設置了炮台，因為那裡都是一個由海路進入香港的重要地點。同時，香港這個地方在當時都是清政府的一個重要軍事據點。雖然晚清的時候香港已經被割讓，但是在香港裏面，九龍寨城仍然是一個由清政府管治的地方。清政府更加在當時的九龍寨城裏面設置了衙門和炮台，目的是在這個已經被洋人甚至乎叫做英人佔領了的領地裏面，為晚清留下一點點的據點。咁當然，今集我哋唔會詳細講有關城寨嘅歷史，有機會我哋揾條片再講過。翻轉頭，由此可見，其實香港自古代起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海防同埋防禦基地啦。基本上好多唔同嘅國軍都會喺呢個地方設置防禦措施，以防止外敵甚至乎海盜。而香港都喺唔同時期出現過好多唔同嘅名嘅，包括咗大溪山、廣州、屯門等等，但是就未出現過香港這個字。那究竟香港這個字是從何而來，又為什麼不是叫大溪山或者就這樣叫屯門呢？我們下一集再說。如果你覺得我們條片有興趣的話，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和 Subscribe。 再見。